全播报，新奇酷炫早知道。现在的生活已经离不开移动支付，安全性也是需要大家关注的焦点。这不，我们常用的支付宝近日就被爆出了惊天漏洞，陌生人有20%的机会登录你的支付宝，而熟人甚至100%可以登录你的支付宝。操作也异常简单，我们只需要登录手机账号，点击忘记密码，选择手机不在身边，然后在淘宝买过的东西9张图片选一个，同时好友验证9个好友图片选一个，接下来就登录成功了。这时就可以直接扫二维码付款，不用密码。这吓得我赶紧前往支付宝里看了一下，还好1.28块一分没少，太吓人了简直。不过严格来说，这个并不属于技术漏洞，而是逻辑漏洞，而且重点是这个登录漏洞已经存在很久了，难道程序员们都不知道吗？还是说那些能发现漏洞的程序员都因为不符合阿里价值观而被开除了吗？这么不省心，让人很忧伤啊。除了支付宝，指纹识别功能也爆出了惊天漏洞，而且这次的漏洞更加奇葩。日本专家发现，用户如果在拍照时候摆出了高清 V 字剪刀手 pose， 其手上的指纹就有可能被不法之徒给获取。为此，专家们还呼吁，指纹等生物信息是人终生都改变不了的，希望能警示大家进行自我保护。这可苦了一众喜欢自拍的女生了，指纹安不安全的无所谓，关键是 V 字剪刀手不给摆，又要头疼换哪个姿势了。要说 CS 2017上最让人惊艳的产品，我肯定会投 Razer 的3屏笔记本一票，毕竟这玩意儿真是太帅气了，玩游戏体验应该还不错。这也导致了 CS 展会上有大量的人想要排队体验一下，而除了科技迷之外，更有小偷盯上了这款炫酷的产品。 Razer CEO 明亮探表示，这两个原型设备从公司的 CS 展位被盗， Razer 已经提交了必要的报告，目前正在与展会管理层和执法机构合作解决这个问题。我说 Razer 公司啊，咋那么大意呢？都知道会在电脑旁边装个防盗锁吧，难道是新版电脑黑科技太多，防盗锁也用不上了？好了，今天的 IT 全播报就到这儿，明天见吧。